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胡七七匠人频道。今天跟大家谈一个话题啊，也是很多用户比较关心的一个话题，也是很困惑的一个话题，就是说是为什么晚上我打呼噜会张着口这样的啊？你看啊，一般打呼噜重的人啊，都是嘴巴张得老大老大的，他张得很大呢，就会发生就是打呼噜很高的人啊，你看着吧，他肯定是张口张得特别大。这样子，好，这个问题呢，很多患者朋友不了解，包括很多卖呼吸机的人啊，也不是特别了解。今天呢，跟大家比较形象的来说一下哈。我先拿一个道具，我手上现在有这么一个道具啊，这是一个人体的一个上气道的一个剖面图啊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说一下，我们人实际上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如果正常的话，我们通过鼻子呼吸啊，这一点氧气量是足够我们身体的正常工作的啊，维持我们生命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发现很多人啊，晚上睡觉实际上是靠鼻子就完全可以 OK 的，没有问题啊。这鼻子这点呼吸量是足够的。那为什么会发生打呼噜呢？为什么要张口呢？咱们人啊。这个如果说你人胖了，像我这样的，或者说你人不胖，但是下巴跟我这么小一样的，像我这么小的下巴啊，然后再胖一点，完蛋了。人的这个气道啊，咱们这个上气道这个位置呢，就会变得狭窄。这个位置狭窄了呢，我们这个大脑啊，看啊，这是我们的大脑啊，我们大脑发现靠鼻子这点气流量是很难满足身体的需求的。我们人身体里晚上的话，血氧饱和度在95%以上。才可以的。一旦大脑发现靠鼻子这点气流难以满足身体的这个需求之后呢，大脑就会启动一个应急装置，启动一个应急措施。这个应急措施是什么呢？张口。你一张口呢，气流量大了，能够满足身体的血氧饱和度需求了，但是带来一个问题啊，什么问题呢？气流经过这个位置的时候呢，经过这个舌头后面这个位置这一块赘肉看到了，这个是悬雍垂，这个黄色的啊，这个就悬雍垂呢，气流经过它的时候发生涡流了，在这儿涡流，打个 S， 就这样打个 S。我们正常气道从鼻子进来的话，吸得很顺畅啊，它在这儿发生涡流之后呢，导致悬雍垂震动。悬雍垂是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们里面的小舌头，这个声音就是悬雍垂在震动的声音，这个就是打呼噜的原理。所以说你注意这个。打呼噜重的人他肯定张口，或多或少的张口。也有一种人打呼噜呢，他没张口，他是鼻子不行，他鼻子吸气，他的嘴巴没有张或者微微张了，鼻子那个气流量在这儿导致他涡流，也会打呼噜，但是他的呼噜声不会很大。打呼噜声音大的人肯定是张口张得老大的，100%嘴巴张大了。好，你张口呼吸呢？带来几个问题张口呼吸，首先呢，你这种人晚上肯定嘴巴干得要死有些用户跟我说，床头柜上就会放一杯水半夜起来喝水半夜起来喝水，为什么呢？你张口呼吸这个人的这个嘴巴的外表皮细胞全部给你烘干了，你干了你当然口渴了，你肯定要喝水